印度军工到底有多拉胯？别人打造空中神话，印度打造空中笑话。40年之内，飞机摔了1000多架，被称为空军的寡妇制造者。今天给大家介绍一款印度呕心沥血40年却始终难产的国货之光国徽战机。三哥这孩子从小就争气，早在1983年，三哥就立志要搞国货自强，打造出自己的国产飞机。于是把这个伟大的任务委派给了印度斯坦航空公司。这家公司可不得了，还记得开头说的印度摔了1000多架飞机吗？有600多架是他家组装的，有400多架都摔了。他家还大修过8架俄罗斯的米格21和3架米格29，全部摔了。大修过4架法国的幻影4000，全部摔了。这维修实力简直恐怖如斯。但九哥认为这家航空公司的售后肯定是零差评，飞行员都没了，就问怎么差评。斯坦航空公司接了光辉战机的任务之后，准备大展身手。与此同时的中国恰好也在研究歼10战斗机，同为3代机，双方无形之中展开了一场你追我赶的较量。1994年，中国已经开始制造原型机，三哥还在修改 PPT。1998年，中国歼10已经首飞成功，三哥还在修改 PPT。2001年，中国已经开始批量生产歼10，三哥勉强搞了个原型机，批量生产还遥遥无期。2025年，歼10C 在国外已经杀疯了，三哥交付了8架光辉战机，其中6架还没有发动机，妥妥的成了一个吉祥物。但三哥丝毫不这么认为，只要我还没有量产，那光辉战机就可以无限升级。光辉战机立项的时候，对标的是当时最先进的3代机。当大家研究4代机的时候，三哥说我们的光辉战机是4代半。当中国的5代战机歼20都已经在满天飞的时候，三哥说我们的光辉战机早已经升级到了5代半，只要没量产，概念上我就永远超你半代。九哥只能说一句佩服，上一次见到能自动升级的还是数码宝贝。三哥不会研究的是个数码飞机吧？那三哥的光辉战机性能究竟怎么样呢？还是与咱们的歼10对比，咱们歼10最大速度 2.2 马赫，光辉 1.6 马赫，歼10作战半径达1240公里，光辉只有350公里。歼10搭载的导弹可以打200公里以上，光辉的导弹只能打110公里。歼10的雷达可以照240到300公里，光辉只有150到180公里。举个不恰当的例子，歼10相当于一台随便跑个几百公里嘎嘎有劲的摩托车，光辉就是一辆松松垮垮只能跑个几十公里的电动车，动不动可能还来个电池爆炸。比如2024年3月15日，一架光辉战机在杰伊瑟尔梅尔空域训练时发生坠机事故，起火爆炸了。能符合光辉战机的背景音乐，也只有光辉岁月了。今天只有殘留的軀殼，迎接光輝歲月。印度媒体大言不惭地说，光辉战机将改变空中游戏的规则，确实是规则改变者，用飞机拦截我们的霹雳15导弹，而且导弹还要配合它快点发射，因为让它多飞一会儿，没准它就自己摔了。就这么拉胯的性能，三哥还一直鼓吹是国产自研，但发动机买的美国的，雷达买的以色列的，弹射座椅买的英国的，导弹买的法国的，这些核心部件全都靠进口，这不妥妥的拼机吗？而且拼出来的价格也很离谱。据印度国防部公布的采购数据，买一架光辉战机的价格大概是在7000万至8000万美元之间，这个价格添一点就可以买一架美国的 F-35A 隐身战斗机了。什么概念呢？相当于你在三哥家花钱买了辆超级跑车，三哥转手给你发货了一辆3蹦子，还保不准什么时候就会起火爆炸。近期印度政府又高调宣布豪掷74亿美元向斯坦航空公司订购了97架光辉战机，但是按照以往的交付速度来看，靠这一笔订单，斯坦航空公司做成一家1000年企业不成问题，这就是印度军工的实力。关注九哥，给你做好吃又下饭的电子榨菜。黄金自古以来便一直被看作财富的象征，无数人对其趋之若鹜。然而有那么一个国家，明明家中藏金千万，却成了一种幸福的烦恼，不仅没有过上富裕的日子，甚至整个国家都差点被黄金拖垮。这个国家就是印度。关于印度的这桩怪事儿，我们还要从印度人的那些奇葩心理开始说起。我宁愿饿着肚子，也不愿意放弃身上穿金戴银。印度不是一个富国，根据世界银行在2010年出具的一份报告，印度有1/3的人口生活在国际贫困线以下，2/3的印度人民平均每天生活费不高于2美元。但与之相对的，印度却是当今世界上最大的黄金消费国，以及第一大黄金进口国。光是在2021年1年，印度就进口了1050吨黄金。为此，印度政府付出了全年贸易逆差的1/3。这种鲜明的贫富对比，难免让人产生疑问：印度买的黄金都去哪儿了呢？难不成印度人会吃黄金？
事实上，印度人虽然不吃黄金，但却和吃了差不多，因为这些黄金最终都被供了起来。众所周知，印度教是如今印度境内的第一大教，80%的印度民众都是其教徒。而在印度教的教义里，黄金一直被视为财富与吉祥的象征，这就使得印度人对黄金的喜爱达到了一种近乎病态的狂热。可俗话说得好，信仰是不能被消费的。在这样的思想影响下，在印度教上千年的历史文化里，黄金便逐渐褪去了其货币身份的价值，转而变成了一种奢侈的贡品，只能看不能花，最终便形成了现在的尴尬局面。2011年，尘封了140多年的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重现天日。正如传说中这座神庙下埋藏着人类文明最大的宝藏一样，光是出土的黄金钻石价值就超过了5000亿印度卢比以上。但天降横财却并不一定都是福。在关于这笔宝藏的归属问题上，印度政府希望将其用来造福所在地人民，改善教育与医疗等基础设施。可印度教的信徒却认为，政府对寺庙瑰宝动手是对神明的亵渎。在他们看来，既然这些财宝是过去的人们献给神祇的，那么它就必须永远与神祇在一起。于是，在多方干涉之下，这件事情最终便不了了之。如今印度政府不仅无法使用这笔财富，反而每年还需要耗费巨资建立特种部队来看管，成为了一根硕大的鸡肋。帕德玛纳巴什瓦米神庙的故事并不是偶然，如今印度国内的许多寺庙都珍藏着大笔黄金，一些贫穷寺庙还只是简单的镀上几座金佛，而那些富裕的，例如著名的阿姆利则金庙，连墙壁的外围都包裹着一层层金箔。落日的余晖下，一座座寺庙金碧辉煌，宛如太阳一般耀眼。而在信徒们虔诚的赞歌之下，是印度政府日益沉重的负担。不过话说回来，除了被当成贡品固定下来的财富，那些在市场流通着的黄金，事实上也并没有充分发挥出它们的价值。在黄金年鉴的分类里，实物黄金消费一般可分为饰金需求、电子工业需求、牙科需求以及其他工业需求等。一般来讲，如果黄金被消费于后面几种类别，我们便可以将其视为物尽其用。然而在印度，超过 95% 的黄金消费都在饰金需求之上，特别是在结婚以及其他宗教仪式上，如果缺少黄金饰品，往往就会被视为不完整。除此之外，在印度社会，黄金饰品也被视为女人一生仅有的财产。按照印度传统，女性并不具备土地与产业的继承权，于是那些担心自家女儿婚后生活的父母，往往就会通过黄金首饰来充当嫁妆，使得女儿不至于在夫家受欺负。在一般行情下，印度嫁女儿至少需要携带116克，约合1万美元的黄金充当嫁妆，那些家境富裕的甚至还要达到10倍以上。但不管贫穷还是富有，这对任何家庭来说显然都是一笔沉重的负担。不管是被当成贡品也好，充当嫁妆也罢，最终促使如今的印度空有巨额的黄金，却依然穷得叮当响，甚至整个国家都几乎要被拖垮。根据 IMF 的报告，在2019年底，印度政府债务规模已经飙升到了 GDP 的 74%， 成为全球新兴市场经济体里债务规模最高的国家。随后，包括穆迪公司在内的一系列国际金融机构纷纷将印度政府债务信誉评级调低至负面，而这些其实都在说明一个现实，那就是印度政府真的没钱了。按照金融发展论的观点，一个健全的金融体制是应该能够将储蓄顺利转化为投资，进而促进资本形成的。可通过印度的黄金市场不难看出，大部分印度人民并不具备投资的意识。据统计，在2015年，印度民间的黄金存量就已经达到了 2.5 万吨。由此可见，相较而言，印度人民显然更愿意把储蓄放在床底，或者捐给寺庙。对此，著名学者纳克斯曾表示，发展中国家之所以会贫困，往往就是因为陷入了贫困的恶性循环，创造的财富无法实现资本形成，最终制约经济的进一步发展。现在的印度恰恰就处在这样的恶性循环当中。当然，面对眼前的危机，印度政府肯定是不会放任不管的。从2015年莫迪政府推行黄金货币政策开始，为了盘活民间的黄金储备，印度政府可谓是无所不用其极。但结果呢？3年时间过去，印度野心勃勃的计划仅仅吸纳了20吨的黄金，也就刚刚超过民间黄金持有量的1/1000。如此情形，属实让莫迪政府尴尬不已。不过，熟悉印度的人一定知道，莫迪并不是一个喜欢认输的人，因此，尽管计划看起来漏洞百出，但其依旧不愿意承认自己的失败。在2019年扩大了政策的适用范围，允许寺庙、邦政府以及政府拥有的任何实体参与到计划中来。虽然这让不少人诟病不已，觉得莫迪是在向资本主动低头，但好在计划能够持续下去。其实，说实在的，藏金于民并不见得就一定是坏事。
与印度的情况类似，日本从1994年开始就主动鼓励国家藏金于民，包括但不限于由金融机构推出适合投资者的黄金产品，如黄金零存整取、黄金积存计划等等。客观来说，如今印度推行的黄金货币政策可能都有些抄日本作业的嫌疑，但与印度的屡屡受挫不同，日本的形势却是一片大好。每次推出新的黄金产品，往往都会引得日本民众大肆追捧，甚至经常货不应求。这使得日本不仅不用苦恼民间拥有太多储备黄金，反而还减轻了官方的压力。在如今世界各国都在增持黄金的时候，日本表现得不急不躁。那么为什么会出现这样的差别呢？在我看来，答案可能只需要2个字，那就是信任。实际上，印度政府制定的黄金货币政策，客观来看是有惠于民的，否则莫迪政府也不会直到计划3年受挫后，才像割肉一般将适用范围扩大。可问题的关键在于，印度人民并不信任政府。换句话说，很多人事实上是担心这些钱交出去，最后回不来的。毕竟，不管是从获得利息会被课税，还是债券有效期8年，第5年才可以被出售获取利息等等规定，怎么看都风险极大，像是刻意挖的坑。所以最终的遇冷就不让人感到奇怪了。不过，正因为症结在于信任，想要解决的办法也很简单，那就是让利。如果真的有足够的利益可以拿到，那么区风险和信任就不成问题了。根据摩丹士根利日前的报告，从2021年1月以来，印度在 MSCI AC 亚太指数中的权重已经从 6% 提升到了 10%。对此，该机构评价到，印度长期以来展现出巨大潜力，现在正开始逐渐释放。在全球市场上，看好2024年印度股市已经成为了一种共识。尤其是在过去1年经历了美国金融急剧收缩的考验后，可以预料到接下来必然有大量国际资金涌入印度。面对这样优秀的市场背景，印度人民真的还能忍住手吗？答案或许已经显而易见。